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在新约圣经路加福音1章15到17节。路加福音1章15到17节，和合本圣经在75页，其他版本请看荧幕。他在主面前将要为大，淡酒浓酒都不喝，从母腹里就被圣灵充满了。他要使许多以色列人回转，归于主他们的神。他必有以利亚的心智能力，行在主的前面，叫为父的心转向儿女，叫悖逆的人转从义人的智慧，又为主预备合用的百姓。再来看另外一处经节，在路加福音3章2到17节。路加福音3章2到17节。亚那和该亚法做大祭司，那时撒迦利亚的儿子约翰在旷野里，神的话临到他，他就来到约旦河一带地方，宣讲悔改的洗礼，使罪得赦。正如先知以赛亚书上所记的话说，在旷野有人声喊着说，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一切山洼都要填满，大小山冈都要削平，弯弯曲曲的地方要改为正直，高高低低的道路要改为平坦，凡有血气的都要见神的救恩。第7节，约翰对那出来要受他洗的众人说，毒蛇的种类，谁指示你们逃避将来的愤怒呢？你们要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不要自己心里说，有亚伯拉罕为我们的祖宗。我告诉你们，神能从这些石头中给亚伯拉罕兴起子孙来。现在斧子已经放在树根上，凡不结好果子的树，就砍下来丢在火里。众人问他说，这样我们当作什么呢？约翰回答说，有2件衣裳的，就要分给那没有的；有食物的，也当这样行。又有税吏来要受洗，问他说，夫子，我们当作什么呢？约翰说，除了立定的数目，不要多取。又有兵丁问他说，我们当作什么呢？约翰说，不要以强暴待人，也不要讹诈人，自己有钱粮就当知足。第15节，百姓指望基督来的时候，人都心里猜疑，或者约翰是基督。约翰说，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但有一位能力比我更大的要来，我就是给他解鞋带也不配。他要用圣灵与火给你们施洗，他手里拿着簸箕，要扬进他的场，把麦子收在仓里，把糠用不灭的火烧尽了。以上。现在请本堂郑牧师来讲道，题目是无亏的良心3，清洁良心。无亏的良心3，清洁良心。我们同心来祷告。慈悲的阿爸父神，我们感谢你在过去1个礼拜中间的带领。虽然我们正碰到梅雨季节，我们的出入行动不是很方便，但是我们感谢神，因为雨水也是主你所赏赐的。我们怀着感恩的心，在主日能够再有福气来敬拜你，献上满心的感恩，祈求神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谦卑、敬虔、顺服的心，要来领受你的话语，开我们的心眼，赏赐我们有属灵的智慧，让我们的人能够明白。特别在这个月，我们正在灵命的操练，我们盼望我们能够学习到如何能够活出无亏的良心。祈求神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经过我们的操练，经过主你的恩待，你的赦免我们的罪，加添我们的力量，让我们真的能够活出荣神益人的生命。我们这样祷告奉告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大家平安。我们的灵命操练无亏的良心已经进入第3个礼拜。在过去的所谓的操练呢，乃是要重复不断的讲，让我们就能够在我们心思意念就已经深植在我们的心思意念里，我们不必要特别去想，它就自然就产生的话，这样才能够达到我们操练的目的。所以我们通常前面的这一段，我们还是让大家提醒一下，我们整本圣经里面告诉我们最重要的就是一个爱。
要爱神，要爱人，这是基督教最重要的这个信仰的这总纲，并不是圣经里面的教导是没有错，但是它背后是因为有一个爱，这些教导才会成为有功效，也是成为有意义的事情。但是如何能够行出这个爱呢？在提摩太前书1章第5节告诉我们，是一样，照次要邀请大家将这个经节我们来念一次。来，但命令的总归就是爱，这爱是从清洁的心和无亏的良心、无畏的信心生出来的。我相信我们从去年就已经背这个经句了，今天这个月我们已经背第3次了。这告诉我们，整本圣经里面的这个命令的总纲总归就是要讲一个爱，而这爱是由3样东西来生出来的。你要有清洁的心，你要有这样无亏的良心跟无畏的信心生出来。那这几个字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用英文也写出来给大家，恐怕会能够比较了解一点。清洁的心思就是一个 pure heart。当我们起初神创造的时候，我们原来有的良心是没有受过任何污染的，大家同样一个标准的这个心，这是 pure 的，从来没有受到污染的。这是在去年我们已经谈过了。今年我们在讲的良心是 conscious， 这是 conscious 是神起初创造的那个，你会对是非善恶你会做出反应的。而这个是非善恶呢，现在为何大家的标准都不一样呢？因为已经受到污染了，甚至是亚当夏娃当初吃了善恶果之后，就不再是以上帝的善恶为善恶，而是以每个人的善恶为善恶了。所以我们就看到常常有这个罗生门的说法，同样一件事情为何有不同的说法呢？因为大家都是照着自己的私意，以自己为有利的来讲，比较公正的话都没有在寻求了。但是我们要回到无亏无可指责的，就是那个 good。那起初那个神告诉我们那个是非善恶一致的是非善恶到底是什么？就是我们今年在学习的。明年我们要学习无畏的信心，就是不虚假的 sincere faith， 非常诚恳，非常没有虚假的。当这几个都有的时候呢，我们在2014年的时候，我们盼望我们的爱心就能够比较纯全一点。还是一样，我们需要常常的操练才有办法。我们盼望透过1个月里面的心思重建呢，让我们的心灵都能够得到健康，能够有纯全爱心，成为一个有纯全爱心的基督徒。2011年呢，我们已经学过有关要对付的事情，是像这几个，这个我们不再重复来讲。那我们今年要学的这4个礼拜里面呢，我们乃是要第一个对付我们软弱的良心，第二个我们要建立敏锐的良心。今天我们要讲拥有清洁的良心，我们在下礼拜就讲我们能够活出无亏的良心。前面这几个动词其实是蛮重要的。我们后面这是讲到说，我们有不一样的这个良心在，我们有软弱的，我们有迟钝的，我们有敏锐，有很多种。到底要如何呢？我们需要能够去对付那个软弱的良心，然后我们要建立我们有敏锐的良心，然后我们才能够拥有清洁的良心，我们的生命才能够活出那个无亏的良心出来。今天的经文里面呢，我们要从学习施洗约翰他如何拥有清洁的良心。在上礼拜，在我们讲到软弱的良心中间，在这礼拜中间还是有人在问牧师说，我们什么叫做软弱的良心？那软弱良心我们要如何？我相信在第一天我们已经讲过，为何会有软弱的良心，乃是因为我们没有真知识，没有那个真理成为我们的基础，所以我不知道这样做到底对不对，那样做是不是过分了，还是怎样？我们有时候过跟不及之间没有办法抓到那个刚好中间的地方，因为我们没有一个真理在我们心中。约翰福音第17章的第17节，耶稣为他的门徒祷告的时候说，求父将真理用真理使他们得胜。然后接下来讲说，你的道就是真理。所以让我们知道说，当你有耶稣，当你有圣经中间这些上帝的话语成为这个真理之后，每一个人都是同样的标准，你看事情你就知道这个是对的，这是不对的，那你自然而然你就敢坚持你有的立场，然后坚持不应该做的事情，你就不会有那个软弱良心。这样到底
所注意的是乃是人的看法，而不是上帝的看法。这就是一个软弱良心。所以在对付软弱良心中，是告诉我们，你要回到圣经的教导里面去。当你有真知识，当你有真理在你的心中的时候，你自然而然，你的良心就不会那样软弱了，因为你知道如何辨别是非善恶。但上个礼拜我们讲到敏锐良心中间，我们所讲圣经节里面是提到有一个自以为义的撒玛利亚人，的一个法利赛人，他祷告的时候是说，他不像那个罪人一样，那个税吏一样，他是如何的好，他一个礼拜禁食2次，所有的东西他都有奉献1/10在，他不做那个不义的事情，不做那个奸淫的事情，没有去勒索人。我们看到他并没有把自己认为是自己是一个罪人，反而因为他行了这些事情之后，他就成为义人一样。所以我们说他有一个迟钝的良心，他对他的身心灵都迟钝了。他跟神的关系，他不认为他是一个罪人，他认为他不做那些不义的事情，没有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就是一个合乎道德的标准。但是耶稣也在马太福音里面讲很多，你们是怎样假冒为善的法利赛人，你外面看起来好像非常的洁净，但是你们内心却充满了不法的事情。他的行为认为他有禁食，他有献1/10就已经够了。显然他对的身心灵3方面都非常的迟钝，所以在建立敏锐良心，要我们防止这些。同时我们应该学习那个税吏一样，他是远远的站着，他连举头望天都不敢，他捶着胸求主怜悯我这个罪人。他身心灵都非常的敏锐，他知道他是软弱不足的，不完全的，他是一个罪人，他根本不配到神的面前，但是他最后总之他知道了，只有神可以帮助他，所以他向神祈求，求神怜悯他这个罪人。我们要学习的是像圣经很多地方告诉我们，神是喜悦那些怀着忧伤痛悔的心的人，神不喜悦骄傲的人。我们要如何建立一个敏锐的良心？我们也要防止的部分，也有要去积极建立的部分。盼望法利赛人跟税吏耶稣所说的这个比喻呢，能让我们去明白如何去建立一个身心灵都敏锐的良心。那今天我们要看到如何拥有一个清洁的良心，如何我们事实上有谁能够拥有清洁的良心呢？我相信非常的难。大部分只是这个程度上的不同而已。但是圣经中间，今天读的这个圣经中间谈到有一个人，施洗约翰，因为他的任务完全不一样，所以他必须要行出这样出来。我们等一下可以一一来看。首先我们来看呢，施洗约翰呢，他就像是一个旷野的夫生一样，在那个时候呢，是一个非常清新的这种夫生出来的，对当时的社会呢有很大的警惕在。我们看到他是在他的这圣洁的生活呢，从他的在母腹中间的时候呢，他就已经被圣灵来拣选了，所以他的圣洁，他就过了一个圣洁的生活呢，他拥有一个清洁的良心呢，乃是我们要来学习的典范。施洗约翰呢，他在旷野的生活呢，他就传讲了悔改的赦罪之道，正是显示他有一个清洁的良心在。他当然为了这件事情，他也做了很多的预备，也做了很多的牺牲。我们等一下就会去看到这部分。那良心所要反映的呢，乃是一个是非善恶，而这是非善恶呢，必须要符合整个普世的价值，当然也会有文化情境的影响，但是更希望能够符合讲圣经的真理，否则每一个人都有一同不同的一套在这个国家，在这个民族里面，大概是这样子，是合乎他们良心，但是没有办法拿到整个世界来看。要是全世界的人都是用圣经为唯一的真理的根据的时候，那世界我们想我们的标准就是一致的。我想每一个人都不一样，甚至领受的也不一样。同样的东西给你领受，你答案是不一样的。在5月19号。就是昨天的凌晨3分的时候，有一个叫徐志强的，他不是被判刑判了几
已经被关了8年，然后就判了9个死刑，又2个无期徒刑，然后他释放了。为何释放呢？是因为我们有速审法通过，生效日是5月19号。为何一个人能够被这么多个法官，11个法官里面给他判的结果是不太一样，而且一直没有办法执行？他们所根据的不是同样一本宪法、一本法律书吗？5前宪法不是这种法律书吗？但为何得到的答案竟然是不一样？因为我们没有一套完全同样的真理在我们心中。这是我们社会上所发生的一个奇怪的现象，也是一个我们人很容易犯罪的这个情形。我们真的是需要有合乎圣经真理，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良心的这个标准。这就是我们在这所说的一个清洁的良心，是那个 pure heart。我们一起来看施洗约翰。施洗约翰为何称他是一个有清洁的良心？第一个，因为他是有清洁的使命而来的。圣经告诉我们，施洗约翰在母腹里面就被圣灵拣选了，就赋予他有使命。而这个使命是什么呢？在刚刚所读的圣经里面，路加福音第1章第17节就讲到，施洗约翰的使命乃是他必有以利亚的心智能力，行在主的面前，叫为父的心转向儿女，叫悖逆的人转从义人的智慧，又为主预备合用的百姓。他乃是要走在主的面前，主是一个没有罪的，要来将上帝的爱告诉我们。你想在他前面要带领他，要为他清除这个道路，然后来宣告我后面来的那个人，他是不是非常的重要？要是他一个罪恶，或是一个罪恶的人，或是一个根本人家就看不起的人，他来介绍后面那个人，谁会听啊？没有人会听的。所以施洗约翰为了要完成他这个任务，他是行在主的面前里面，然后叫维护的心要转向儿女，然后为了预备为主预备合用的百姓，显然就是告诉他你们要预备好，主耶稣已经来了，他带来了拯救的道要到我们身上，他就非常的重要。在他自己，他要是没有过一个圣洁的生活，没有因为这个清洁的这种使命来撑着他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去过这样。我们也看到他确实是这样的，他是要使很多的人能够。以色列人能够回转归向耶和华的上帝，这样的清洁的使命呢，就让施洗约翰呢，他保有清洁的良心，就像是以利亚一样。现在正在读列王记上，我们在看列王记，我们每日研经释义在读的时候，就一直读到这以利亚他的故事，他如何在那个时代以色列的国里面，亚哈当王的时候，耶洗别当王后的时候，他如何一个人来战胜了巴力450个，还有亚瑟拉的这400个先知，总共850个先知，他一个人去对抗他们，他如何能够这样？神如何能够重用他呢？因为他也是一个神看为，虽然他后面有软弱的地方，但是前面正在强壮、正在灵性好的时候呢，就是因为有一个清洁的良心在他的身上。我们所看到的第一个是施洗约翰，他能够有清洁的良心，因为他有清洁的使命而来的。第二个呢，他因为他的能够清洁良心是由他纯净的生活而来的。圣经中记载说，他在母腹里面就被圣灵充满，也就是从小时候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圣灵充满在他的身上了。而且他从小到大，淡酒、浓酒都不喝。而且长大之后，他也远离了世俗，到旷野过了一个简朴的生活。他穿着贫穷人所穿的骆驼毛的衣服，然后腰束皮带，只吃合乎洁净礼仪的蝗虫跟野蜜。他为了要能够有一个清洁的心，他要远离会污染的他，会使他败坏的这些环境里面，他过了一个纯净的生活。远离了世俗的生活，然后罪恶的这个社会的生活呢，让施洗约翰呢就拥有了清洁的心、清洁的良心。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呢，我们看到他的清洁良心是由忠实的职分而来的。施洗约翰呢，他到旷野里面，他开始能够宣讲的时候呢，他所讲的就是这么几句话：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
他讲的乃是一个悔改的洗礼。所以到后来我们在使徒行上看到说，那个叫什么名字？亚波罗啊，对不起，亚波罗呢，他只知道施洗约翰悔改的洗礼，而不知道主耶稣来讲，让我们能够得到救恩的这个洗礼。所以保罗、百基拉听到之后，就告诉他有更进一步有关主耶稣救恩的洗礼在。所以施洗约翰他只讲了这样悔改的洗礼，他确实他咱们只讲这几句话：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因为他要行在主耶稣的面前，为主耶稣预备合用的百姓。这些百姓是怎样？怀着谦卑、愿意悔改、痛悔的心到主的面前。这些施洗约翰要去为他们预备这些，为主耶稣预备这些人。所以他所讲的是悔改，他是非常尽忠在他的职分里面去宣讲说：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我们看到施洗约翰他的职分呢，是要行在主的面前，为基督来预备道路。就像先是以利亚书里面所讲说，在旷野有人声喊着说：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一切山洼都要填满，大小山冈都要削平，弯弯曲曲的地方要改为正直，高高低低的道路要改为平坦，凡有血气的都要见神的救恩。所以我们看到施洗约翰呢，他非常忠实的执行他的职分，所以他在宣讲说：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让每个人都怀着谦卑悔改的心到主的面前之后，主耶稣传讲神的爱的时候呢，他们就能够接受了。所以我们看到施洗约翰忠实的执行了他的职分，所以他保有清洁的良心。第四个呢，我们看到他由大有能力的转化的生命而来的。因为他在路加福音第3章第8节，他告诉我们说：你们要结出果子来，与悔改的心相称，不要自己好像自视说自己是亚伯拉罕的血，是上帝的选民，是亚伯拉罕的子孙，就没有问题的。没有，你们每一个人自己要结出果子来，跟我们悔改的心能够相称。所以施洗约翰大有能力的要求悔改的人能够洗礼。今天的路加福音第3章更讲到，他也盼望众人呢能够建立这样爱的生命。有3种人来问他，一个是众人来问他，还有税吏来问他，还有兵丁来问他，他都给他们答案。其实这答案不是在告诉当初那3个，是在告诉我们。他告诉我们，第一个是这样：众人应该建立一个爱的生活。你有两件衣裳的人，就要分给那没有的；有食物的，也要当这样行。就是以弗所书第2章第10节告诉我们的，我们也是他所造的，在耶稣基督里面要我们去行善，这是在以前就早就预备好了。谁预备我们到世上来做什么？要跟他同工。借着我们行善，能够让别人能够领受到上帝的爱。这边也告诉我们，施洗约翰也告诉当时的人，他叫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好，我到回来要悔改的时候，我要如何做呢？众人问他，施洗约翰告诉他：当你有2件衣服的时候，你就要分给那没有的；你有食物也要这样做。就是告诉我们，我们要去跟别人，要帮助别人。我们可以我心自问，我有做到这样子吗？这是跟众人所讲。他跟税吏怎么讲呢？就是税吏等于是在职场上的人讲说，除了你这个立定的这些数目的时候，你不能多起，你不要做 over， 不要超过你该自己应该有的，你要谨守你的职分。对，当时候的税吏，我们知道他们都是收超过的，只要他们能够缴回多少回去，政府根本不管他收多少钱。所以税吏就成为自己从百姓里面收集了很多钱，留给自己的使用。所以他告诉他，你应该做只有你该做的事情。所以我们再看到他跟那些兵丁们，也就是带有权柄的人讲说怎样，我们要连续人。我们连续人里面呢，乃是要怎样？不要以强暴待人，也不要讹诈人，自己有钱有粮就当知足人。他
有3种人来问了施洗约翰当怎样，施洗约翰告诉他们，为何他能够告诉这3个人要这么做呢？因为我们的生命要得到改变。施洗约翰就是这样子做，所以他能够这样子来要求。我们看到施洗约翰清洁的良心乃是由大有能力转化生命而来，他也盼望将这个转化生命的这个能力呢，也带到每一个人的身上来。施洗约翰大有能力的帮助人悔改转化，建立了天国生活，这样的侍奉使他保有清洁的良心。最后一个，我们来看，他要保有清洁的良心，乃是因为他有持守当有的职分来。因为刚刚的圣经节看到，在第15节，百姓第3章第15节，百姓指望基督来的时候，人都心里猜疑，或者约翰是基督。当他讲话大有能力，呼召人家来悔改的时候，为他们施洗，每一个人都领受到神的恩典在他们身上，领受到神的大有能力在他们身上，他们认为说这个人就是基督啊。我不知道这样的诱惑在我们每个人身上，我们能够抵挡吗？好像很多荣华富贵、一些冠冕都已经在我们身上了。神借由我们去行使很多的能力的事情，那你能不能持守你的身份？你只不过是一个器皿而已呢？你是神的仆人而已呢？你会能够持守这样子的身份吗？我们看到施洗约翰怎样的持守呢？他说：“有一位能力比我更大的要来，我就是给他解鞋带也不配。他要用圣灵以火给你们施洗。”他没有忘记他的职分是什么，他知道他是行在主的面前的，他不能窃取神的荣耀，他非常清楚他该怎么样。这也是给我们很大的警惕。我们常常看到很多人，当他拥有权柄的时候，他忘了他是什么。当我们选了一个人当我们总统的时候，他忘了是百姓选他当总统的，他忘了这些百姓给他一个期望，对这些百姓能够做出对百姓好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有些人就没有照这样去做，甚至我们都可以看到大家的反应是这么多，为什么都没有办法照这些百姓他们所选出来的总统没有办法照他们所想的所期望的去思考这些问题呢？我们人是不是常常会迷失在这种情形之下，忘了我们自己是谁？我们今天能够当权，能够做到某一个地位的话，不是因为大家拣选我了吗？我们今天能够成为基督徒，不是因为神拣选了我吗？并不是我特别好，并不是我特别好像非常的仁慈，非常的没有，是因为我们能够怀着谦卑的心到主的面前认罪，神就拣选我们，神就重用我们，神就借着我们成为我们器皿。当我们成为器皿，对别人有帮助的时候，不要忘了我们的职分到底是什么。施洗约翰他没有忘记，当人家以为他是基督的时候，他赶快说 No， 不是这样的。甚至看到耶稣的时候，赶快介绍说：看啊，上帝的羔羊，除去罪人的罪孽，这是上帝的儿子。他没有忘了他自己的职分。施洗约翰他持守自己的职分，这样的侍奉使他保有清洁的良心。我们看到施洗约翰至少有5件事情，让我们看到他保有这些清洁的良心。以我们来看，我们可以学习到什么呢？我们要如何能够拥有清洁的良心呢？第一个，我们也是一样，要明白神给的清洁的使命。你的使命是什么吗？你知道你活在世上是做什么吗？你明白自己的命定吗？很多人说我并不是知道很清楚，你只是不知道非常的 detail 而已，非常的细节而已。其实我们只要将我们每个人的角色，在任何时候不同的角色中间活出他应该要走的，这就是我们的命定。或是你还是不知道的话，那这到底是活出什么呢？活出荣神益人4个字而已。你当妈妈、当学生的时候，当妈妈的时候，当上班族的时候，当这个阿公阿嬷也好，都没有关系。你当政府的官员也好，在不同的角色中间，你能不能荣神益人呢？这就是你的命定。施洗约翰知道他的目的，他的使命就是行在主的面前，
为主预备主合用的百姓。我们知道我们的使命是什么吗？我们要明白我们的使命的时候，我们才能够有清洁的羊，因为那个清洁的使命就是神由神而来的。第二个，我们看到我们应该要过一个纯净的生活，就是你的生活、你的生命的显示出来，能够让人家觉得是你是一个荣神的人吗？还是因为你所行出来，人家讲啊，那个基督徒也是这样，我看这个大概没有什么吧。基督教大概没有办法改变一个人的生命吧。昨天在周六礼拜完的时候，我看到有一对青年男女，我不认识他刚好结束的时候，他们在后面在喝水我就靠近他，问他说：“请问你是从哪边来的那个男的是在这边当兵，在大兰嘛当兵，女的呢是从台北来的因为每次都来陪她的男朋友。我说你还没当兵以前在哪里啊？他说也是住在那个地方。我说你是在哪边聚会？他说他其实是第一代的，他是到迦南教会来的因为他都在周六，所以我很少不认识他。我说对不起，我不认识你。那你是有没有谁介绍你来的？他说有，他告诉我一个名字我就告诉他，你觉得那个人怎么样？现在怎么样？他改变好多原来是我们的青年的生命得到改变之后，他看到他改变了，所以他也愿意来相信这个神，他觉得这神一定是真的。我说这个人怎么会变这么多？我们的生活有没有容神呢？你的生活是因为人家因为你而离开神，还是因为你而来相信神呢？施洗约翰也给我们看见，他过着旷野的生活，他吃蝗虫，喝野蜜，他不让这个社会污染了他，才能够保有清洁的良心。黄广牧师曾经常常听到，我来是因为我们的会友中间一个人，他的生命改变让他受到感动，他也要来认识那一位改变他生命的神。昨天晚上就是这样子，让我受到很大的感动，因为我本来就已经认为那一个青年他改变很多了，所以我当场马上问他说：“那你觉得他有没有改变呢？”改变好多，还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因为神改变了他。盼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在我们生命中间都能够这样子做的很美好的见证。第三个呢，我们看到施洗约翰呢，他忠实的执行了自己的职分。他知道他要做的事情乃是行在主的面前里面，要叫人家来悔改，所以他在讲悔改的道理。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所以我们有没有尽责呢？我们改革中的精神里面告诉我们说，人人皆祭司。人人皆祭司的意义是什么？祭司乃是在神跟人之间那一位，代替这些百姓们来献祭的那一位就是祭司，但同时也将神所要祝福的东西也带到人的中间。所以人人皆祭司的意思乃是告诉我们，我们要成为每一个人跟上帝之间的那一位。你要将你从神领受到的祝福，从神领受到的爱里面，这样去分给别人。然后别人有因为他的需要的时候，你可以成为他的代求者，你成为一个代祷者。我们有没有忠实的去尽到这样子的责任呢？每一个人在他自己的角色中间，在你的职场中间，你能不能见证这样子出来，能够尽到这职任吗？就像施洗约翰一样，他如何的尽责？他尽责到说，这个天国已经近了，大家要悔改，然后就为大家来告诉大家，让这个信息能够让当时的人都能够知道。我们盼望我们也都能够尽责，我们才能够拥有清洁的心思。第四个呢，我们看到他是依靠神的大能转化了生命，依靠神的大能转化生命呢，让人能够悔改，能够成为对别人有所帮助的。他告诉那个众人，你当如何行？你要去行善。告诉那个税吏，你不应该拿超过你的，你应该在你的本分之内。
他告诉那个兵丁有权柄的人，你不应该去欺负别人，你不应该去讹诈别人，等等这些。他要我们怎样？要我们的生命得到了改变。原来那些人都是有那些情形，所以施洗约翰才告诉他们不要这样子。我们信主之后，我们希望拥有清洁的心思。如何能够看出来清洁的良心？如何能看出来你的生命有改变吗？你能够真的在使徒面前来悔改，然后有成为帮助的，能够对人有所帮助吗？最后一个，要谨守当有的职分。我们当有的职分乃是什么？施洗约翰当人家拱他，认为他是基督的时候，他非常的执守。不是，我连替他解鞋带都不配啊！他执守的，他告诉我们，我们应该谦卑，我们应该顺服。当你也谦卑，当你顺服的主，神的祝福就到我们身上。神不喜爱骄傲的人，神只喜爱那些忧伤痛悔心的人。当我们有谦卑的时候，神就更愿意来帮助我们。当我们在操练，我们要有清洁的心思，我们不可能靠自己能够拥有，或是能够活出来。我们只有神的帮助，我们才可能。那你要神的帮助呢？你一定要有谦卑，你要有顺服的心。这是今天施洗约翰让我们所学习到的。他几乎是这些，你想想看，要介绍一个耶稣，介绍一个无罪的耶稣给世人知道的时候，那个介绍人是何等的重要。神拣选的施洗约翰来介绍耶稣，行在主的面前，为他预备合用的百姓。他如何准备这个神如何准备施洗约翰呢？从他在母腹中间就拣选他了，圣灵就充满了他。从小淡酒浓酒都不喝，长大之后到旷野，远离污染他的社会，去过着一个清洁洁净的生活。他执守了他的职分，他呼召的人要到天国境的要来悔改。当人要拱他的时候呢，他非常知道他到底是他的身份是什么。我们要拥有清洁的心思，就是回到神所起初创造的美好的时候，能知道是非善恶要怎么样呢？这几件事情就是告诉我们，这就有5件事情要我们能够好好的去努力。我们要明白自己的命定，我们所做的事情都要能够容神益人，然后你就要你的尽责，常常存着谦卑顺服的心。所以结论来讲，我们要这样之前呢，我们当然还是要求主赦免我们过去所认的这些不对的罪，然后再来就是祈求神来帮助我们。圣经里面诗篇51篇第10节，这经节讲得非常的美，他告诉我们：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有重新正直的灵。刚才的敬拜赞美里面也有像类似这样子的歌在告诉我们，我们为何能够有清洁的心呢？我们为何能够有正直的灵呢？不是自己能啊，求神你帮助我们，为我们造清洁的心，让我里面有重新有正直的灵。当我们一方面我们认罪求主赦免的时候，在向主祈求的时候呢，我们就要能够宣告说，上帝已经医治我们，已经接纳我们。在无愧的良心中间，我们学习到第一个要对付软弱的良心，然后我们要建立我们有敏锐的良心。今天讲要拥有清洁的良心，还是回到我们的价值观，容神益人。然后我们最后就能够活出无愧的良心，盼望我们在这学习中都能够成为我们帮助。我们这小组里面的讨论题目呢，在这里有说，请讨论如果施洗约翰生活在现代，他会怎样的生活？他的服装、食物、居住会是如何呢？他会如何评论今天报纸的各项新闻呢？他会如何评论你的职场呢？这是要告诉我们说，不是要完全照施洗约翰，回去就说好，我要去穿一个骆驼毛衣好了，
我要到旷野里面只吃蝗虫的。No， 不是要这样，他是告诉我们，他为了要远避这些污染，说我们在社会中不可能这样子做，怎么办？你还是有很多方法可以不受到社会这些污染的，等等这些呢，让我们去思考，在现代的时候，你如何能够去回应像施洗约翰那样子清洁的一些良心呢？第二个题目告诉我们要讨论在刚才讲的这个如何拥有清洁良心的5项中，你能够如何来努力呢？还要分享说你在拥有这个清洁良心，你最需要的代祷、最软弱的到底是什么？在小组中间的时候，我们就祈求我们大家能够为你祷告，盼望神祝福在我们每个人身上，让我们的操练成为有功效。我们同心来祷告。慈悲的阿爸父神，我们现在满心的感恩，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参与在灵命的操练，让我们追求要能够活出无愧的良心。今天我们学习的乃是要如何拥有清洁的良心，能够回到神你起初创造我们的样子。我们有很多必须要努力的部分，求主你帮助我们。我们首先祈求你赦免我们过去一些的罪孽，让这些罪孽不会阻挡在我们跟神你之间。让我们重新就为我们造一个清洁的心，让我们重新拥有正直的灵在我们里面。求神帮助我们，求神祝福。献上我们的感恩祈求。这是我们同心用主教导的主祷文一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